黑色口红透透的，非常适合当打底色，所以你可以搭配好像红色或棕红色的感觉，特别 sexy。 这个金属系的口红可以打造经典的古铜美女造型，如果配合其他颜色也可以拿来做提亮效果。这个带有亮片的粉紫色可以搭配别的口红，打造一个可爱的咬唇妆。